这些年看到成龙大哥很多时候是在一些慈善的活动，不久前我们有一次活动在一块，我看到他，然后当成龙大哥一拍拍的高兴了以后，现场把自己一件衣服给脱了就卖了，480万。是你一些感动去感动了台下的人。后来他说要买我的外套，我说你出钱我就卖，他说480万，我说脱，我马上脱。后来里面那个 T 恤，那个他影响了旁边那个人， T 恤一件100，我要给他脱。那你穿几件啊？我没有，没了，就剩下底裤了。鞋子现在全卖了，那天全卖了，全卖了。那天你看他们，那是第七年，对，他们六年，他们筹款是2800万，我一天的筹款是3200万，全部捐出去了，所有的善款我到手我都不碰的。我十年前已经把我一半的财产捐到基金去了，现在我是拼命赚钱，拼命捐。